是刚刚做的那个珍珠蛋，还是一个金蛋，金色的魔幻胶挤成金色的胶，用水中晃动下来，捞起来给大家看一下，金蛋。完成了，小猴的。你说的，每天都要我快乐。还有我会萌萌的。自暴期待你懂我，难过的时候陪我。你说的，每天都会听我的。麻烦了，今天你要听话。我浪费了最好的年华。我丢掉了那个他，我无数次梦到了那个画面。嗨，你好吗？还记得那年炎夏，还记得那里吗？还记得那挂满泪的脸颊。